吴卓羲和黄宗泽是当年的好友，他两个昨晚就一起在内地举行的无限超越群星演唱会上演出，期间在互动环节还互相爆料。对方现在有没有谈恋爱啊？有。如果你们两个人是女生的话，会不会想选对方当你的男朋友？他很危险的嘛，我很没有安全感的哦。对我太帅我。对，怎么搞呢？为啥？因为出去外面的所有女生都看着他，哪有安全感啊？对吧？好。其实 Bosco 同胡杏儿在2012年分手，结束八年情，至今已经11年。同杏儿分手之后，他曾经同名模杨真拍拖，亦都是他继杏儿之后唯一公开过的恋情。之后虽然他都有过多段绯闻，但就从来都没有公开承认过，一直都保持着单身的形象。吴卓羲爆料黄宗泽正在谈恋爱，一夜之间就登上了微博热搜榜的三甲位置。